尼这个生活了10年的城市承载了我太多欢笑与泪水。回首这10年，依稀记得那个莽撞与青涩的少年独自踏上留学这条丰富多彩但也困难重重的道路。一路走来，打怪升级，这之中的苦大概只有留学生这个群体才能体会得到吧。在这里，每个人都怀揣着自己的梦想，奔波在这川流不息的人群中，执着地走着每一步。悉尼是座有魅力的城市，纵使你有再多的苦恼与忧愁，当看到悉尼海港的那一刻，所有的烦恼都抛到了脑后，只会感叹我是多么的幸运，生活在了这样一座美丽且温柔的城市。今天是这10年光阴里再普通不过的一个周五下午，约了好友晚上喝酒吃烤肉聊人生。在这之前独自逛了这个待了整10年的城市，每当我不知道去哪里的时候， Queen Victoria Building 总能让我有一种舒适感，或许是因为这个拥有悠久历史的建筑可以让我毫不防备地在里面发呆。今晚要吃的是烧肉横丁，一家很有日本闹市感的烤肉店。这个好吃，行，这个挺好吃的。这个有，order一个这个。这个是自己烤的吗？对对对。Small and large。small 吧。咱们俩应该吃不了太多。你想吃啥？你先点。我想吃这个。点酒。今天是要 for a drink。好好。我想喝就是日本酒那种。那你来点。可以吃吗？可以吃。我来这边来了3次，真上当。美食大概是连接人与人之间最好的桥梁。就在这一个平淡无奇的晚上，约了好久不见的归友，吃着烤肉，喝着小酒，调侃着人生，这岂能是幸福两字可以概括的？现在来第二场喝。I had a photo of Mount Fuji. Thank you. And they said the town. That's 100 mil. It's only 100 mil. 你喜欢喝日本的酒？对呀。为什么喜欢它？我就觉得它口感很好，然后微醺的感觉很棒。口感很好，就很纯，就感觉下去了就没有特别辣的，就很润。我真的是不懂酒。你们说的所有关于酒的形容词在我身上都不成立。お台場。はい。好奇你今天买了什么？干杯。啊，可以放了。我在这里做开箱好吗？我给你开一个吧，我放在我的包里了。我今天买了一个娜塔莎·德诺的眼影盘。哦哇哦，好美耶！就是我之前一直找的，是吗？来看一下，是在哪买的？Sephora。哇，这个颜色好美啊！但是它的粉是，你可以试一下它的哑光，我知道它是不合适的，那让我试一下。而且很 blendable， 对，可以把它推开的。哎，我觉得这个颜色好美啊，是不是？对，我超爱这个牌子。没有发现市面上什么 Jeffree Star、Anastasia， 我看他们这种颜色比较多的牌子，就不是很好做。对吧？blend 之后就会有那个不均匀，对，而且就是飘的。但是这个 oh sorry， 它是这个就是 stay 在其实也看不到这个光线。那好吧，那我今天来就开箱很多东西了。买了什么？今天第一个买了一个 bear 眼霜，是麦卡，在麦卡买的。麦卡有麦卡杯吗？有。
是那个绿色的。我希望你能放了它之后就是感觉到变化，下一步往你花的时候好小啊，袖珍。然后他还给一个按摩棒。然后我还问他要了一个 sample， 这个 sample 就是那个叫香缇卡的一个，我觉得它的味道很天然，我想试一下这个 cream 到底好不好。啊，你买了这个牌子？对，因为我一直有种草这个品牌。这瓶子好好看，这是 anti aging， 你根本用不到，靠吗？要不试一下？来，一点点。那你们来。哦，这好贵，是吗？哦，他们家也是大多数都是天然的，很棒。我今天就闻了它的味道，我觉得很不错，所以然后就买了。你真的很冲动哎！为了抗老，付出一切。好了，今天的开箱结束。抗什么老？一个普通的周五即将在我生活了十年的城市结束了。我只想说 ，I love you, Sydney。